今天要最感谢的哈，也是现在也发现到我们的幕后的推手，我们敏基议员哈。那我想首先还是请我们的大家长哈，我们的严局长来给我们勉励啊，谢谢严局长，谢谢。好，这是一个很棒的场合哈，看到这么多同学哈，还有这么多校长，那我更开心的是敏基议员这样及时的出现，他不是幕后的黑手，他是推手啊，所以这个要讲清楚。他在大甲区，当然他服务的范围很广哈，但是对自己的一个所在位置一定要特别关照跟关心。所以我在第一次拜访他的时候，他就说：“你先等我的苦的头吼够好够好调吼，这个都是做功德，也都是帮助孩子，这是好事。”那接下来我才知道说，哇，你喜欢的召集人呢，我的预算，我的政策吼，老大一声令下吼，我哪法都当个贵心话呢，所以我真的很开心他愿意来支持我们这样的一个创新的教育的活动。谢谢林副总。还有志高的总经理那就是你们的团队其实我知道我扩展的越多，你们捐赠的就越多。他们都是真的是做教育的公益所以是他在也是在帮我们的孩子开展多元的一个思维，多元的能力这是一个很好的基础功。12年国教我不是喜欢把它当成一个好像口头禅，我把它当成一个好像大帽子，而事实上，我们办教育的人不要为这个标题在那边想太多。我们应该做的是说，利用这个机会，在这样少子女化的情况之下，我们应该从小让孩子真正是必当必塞，因为每个孩子的多元的性向跟潜能跟未来发展，真的很难说。但是如果你做一个教育工作者，没有提供给他这样的机会跟平台，我好去必当必塞去了解去尝试去体验，他将来就不可能开启通往他未来他自己的人生的未来性。同时呢，透过这样的各式各样的尝试跟体验跟感受跟学习呢，那他可能会寻找他人生生涯发展最适当的。就算他不是成为他工作的一部分，也成为他生活当中一个乐趣的一部分。那人是完整的，不是只有一档工作，他也要过一个很优雅、很健康、很美好的生活。所以我的意思真的是众志成城，也要我们的校长跟老师们愿意花时间来开创这样的一个教学跟体验，那我们孩子才有这样的机会。所以大甲国中它结合我们地区的我们妈祖庙的信仰，用科学的方式来呈现。参加一些比赛的时候，我知道校长跟老师的团队这么有心，那这样无一言特别的要求跟期待我不能让老大失望所以我就说赶快让这件事情能够完成。那有点可以扩到线，那再到面所以校长刚才讲说他作为教育的一份子，这些在座都是各学校的校长，他也愿意分享，形成一个策略联盟一起分享。然后他也提到说他将来要做3D， 这也是我的理想。所以吴也曾跟我互相讨论过教育的一个发展。那我觉得说现在的国中技职教育美容观光美发这些好像慢慢餐饮这些好像已经到了一个抱歉说一个瓶颈我们是不是应该也开展学生不同的东西？未来的现在已经有3D 的应用，包括车子的外壳，包括房子，甚至各位知道，连人类的器官都已经应用到3D 打印技术了。那我想说，下学期开始，我在这个无眼下，我们教育局是不是也要来让技职教育办类似用3D 结合机器人、结合志高结合刚才这样的一个变成还是多元的一个性向开展。比如说举个例子刚才4号同学，你不要看那个操控那个直升机很简单那个很难刚才林副总在我旁边讲说
他好心的捐了一台，不是捐了，送了一台礼物给他的先生，1万多块，结果就不到1个小时就不见了，就坠机了。所以各位不要以为那个很容易啊，那个其实很难。可是你知道啊，这样的一个遥控飞机一开始，它很多功能哦，包括环境保护的监控，就说有些真的是意外刚好反区，它可以在第一个时间点去做一个适当的搜寻。这都是可以用，还包括对一个污染源的了解，到底是从哪边来？因为它的角度很宽广，那它只要结合第三的一个电脑荧幕，对，你就可以掌控10公里境内的一个所有的监控。10公里其实对人类的一个视野来讲，已经是超乎我们的肉视可以看得到的东西了，这很难能可贵。但是它将来可以用这个延伸到很多东西去，所以。那只是一个基础，但是你不提供这个基础，他就没有这样的兴趣，他就不可能开展他的潜力。所以我很高兴，也很开心，我们的议会愿意支持教育局推这样的一个政策。那我们的校长们还有老师们，我真的很感动哦，你们才是孩子生因为你们愿意，他们才有机会，他们才可以开启的通向未来的一个门窗。所以要谢谢你们。其实要感恩的实在太多，自高他愿意毫不保留的，这个我补助多少，那请局里面也能够补助多少，那让这个一个教学的可以完整呈现，哇，这是很好的事情。好，再一次谢谢。